老鼠的是什么东西在打手柄啊？是哪一款？打不开不的？他叫我谁看一下是不是品迪啊？一直叫我打个电话给黄品迪嘛，看看行不行嘛，是吧？哦，那我知道了。那在楼上打，在楼下打。哦，好的。你原因是没扫过你的宝吗？扫过了又扫他的，可以扫人吗？谁说的？你到时候不要把这个店都给黄磊了，你到这个单拿出来啊！你可开玩笑。你的电视是老大的，嘉轩不知道你的电视是他的。那先别弄，晚上我再说。你就先不弄吧。你问问他那里可不可以办营业执照嘛？他2楼啊，连不起的，应该可以办营业执照。昨晚上没来，你知不知道？你的电视是黄磊的？知道。对呀，那明年到时候出单出多了。